删除的话就是什么点 delete、哦、所以如果你不太记得 delete 这个字怎么拼的话，请你看键盘上面也有这个单字 OK、哦、有一个 delete 嘛，你就打那个 delete、哦、如果你不记得的话啦，反正、哦、不要拼错就 OK 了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完成了执行。哎，有没有全部通通都帮我这样删掉了。再来的话，后来就有同学问说，老师那这个有没有办法再把它新增插入那个就是空白列？那道理很简单，一样反过来。不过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要反过来增加空白列哦，刚刚是 delete 对不对？请你改成 insert 就是插入的意思。 OK， 那哪一列呢？哦，我们要反过来，为什么要反过来？因为你新增插入它也会乱掉，所以我从第十列帮我插入，再来第九列，再来第八、第七，一直到第二就好了。为什么第一不用？因为第一如果你再插入一列的话，怎么样？它又上面会多一个空白列，就多了。所以呢，我的回圈一定是 i 等于零到二就好了 ，step 负一。里面不用逻辑判断，因为我每一个都要插入一个空白列，所以、哦、直接这样子哦，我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其实非常的简单，执行全部又恢复了 ，OK， 好、哦，大概是这样子，那给各位参考一下了哈、哦，参考 OK。那不过后来是有同学问了一个问题，他说，可是老师这个地方哈、哦。如果你今天要删除这个19啊，那你不是每个地方都有就是说呢可以侦测吗？那这个地方要怎么侦测呢？后来想一个方法，如果你这个19、哦、你不知道说是多少列啦，因为我现在是因为看到是知道19，可是有的时候你的工作里面是不知道到底有几列，那我只知道是最下面那一列，可是最下面那一列我怎么知道？有个简单的方法，游标先放在20列 Ctrl 向下，你可以看到有没有这个地方最下面一列是多少？6536。那我可以用一个方法 Ctrl 向上，它就停在哪里？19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只要怎么样利用呢游标放在6536，再 Ctrl 向上追踪到这个砍错，就是最下面一列往上追踪到的那一列，那就代表是我要找的那个列了，那就是19。可是这样的写法、哦、怎么写？因为有些同学不会写了，我写给各位看，其实一样的道理哦。range 有没有刮胡、哦、哪一个呢 ？A6536 怎么样呢？点去追踪最尽头范围的最尽头。刮弧前面本来是向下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怎么向上？有没有 XL up？ 哦，所以按空白键，刮弧点怎么呢？点肉就好了。一样有没有？从6536这个储存格 ，and 是 Ctrl 向上抓到的列，哎，就 OK 了。好，所以基本上呢，如果你今天做完之后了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把它删除了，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啊。那么它一样抓到第19，哦，新增 ，OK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哈、哦，想提供给各位参考，因为刚好之前就有同学问到类似的问题。那刚刚的东西哈、哦，就是这个是删除空白列原来的，然后向上追踪是这个，向上追踪，哦，然后增加空白列啊是这一个。好，所以有三段，一二三 ，OK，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好啊，这些都 VBA 了、哦、所以会稍微比较有点难度、哦、不过各位也不需要说、啊、太紧张了，这些东西、哦、我都有放在云端上。你初步的话，如果你一下子没办法马上可以就是实作出来，那但是至少你要回去有时间的。哦，因为这些东西都在，哦，你可以找个时间参考一下，哦，试试看。